今年的温哥华六四烛光晚会在市中心的林思齐公园举行，现场设置六四民运图片展，并且燃起烛光，悼念为了争取中国和香港民主而不幸丧生的罹难者，强调永不遗忘。驻温哥华台北经济文化办事处处长刘立新和一些台湾侨胞也到场悼念六四，为香港人加油。中国大陆不断地对台湾实施军事演习、军事威胁、政治打压、外交打压以及经济胁迫，那我们要支持全世界的民主同盟啊，在认同民主、自由、人权价值的同盟一起来捍卫台湾的安全。参加活动的加拿大国会议员关慧珍谴责中国集权专政，他回忆35年前在北京发生的一切，没想到中国政府竟会拿着枪炮对着自己的人民。When we gather like this, we're making a clear statement to China, to the CPCCP, that we will never forget. We will not let you erase this history.晚会主办单位温哥华支援民主运动联合会主席黎梅豹表示，香港维多利亚公园曾经是中国土地上最重要的六四纪念之地，如今维园变了样，连六四都成了敏感词。他提到香港的处境，忍不住哽咽，一度无法言语。中央社记者陈爱芬温哥华报道。